这一只怎么这么多层楼啊？哎，它就一直在跟着你。它是会吐口水那一种。你要不去给它吐口水？没有。这还是种子啊，我会，真恐怖哎！它这只 set 的很好哎。嗯。他们知道快下班了，所以他们都是我这边那个日志，封起来啊，打开看。菜包起。对啊。是猫的，好了，翻起来。这是乌龟的，牛跟这是什么鸟？我要走了。大概1个小时。1小时？不到1个小时哦就可以了。啊，偷吃，哎，这是你哎。怎么我？这跟你很像哎，有没有偷吃披萨？桂花味。桂花味，只要听到桂花味，就要这样子。很恶是超生理。我刚刚非常的紧张，因为我们是为了明天，然后就不小心，结果为了要打卡，不晓得有没有发现，应该是没有。那也住小鸡饭店。小鸡饭店，那必须要我什么卡？进来之后就先一个 surprise 洗手台。这节气它不是热，它是冷冰的。然后旁边有这个淋浴间，干湿分离。脏衣篮、毛巾，旁边是马桶。全在的。但是你要装水的话，你就是要自己去那，现在都不会付那种瓶装水。对对对。啊。现在好像有规定吗？现在好像有规定。哎，有啊，有果汁啊。这是可以喝的吗？可以啊。我们先决定要哪一张床要当脏的口水。沙发。你看这张嘛。还有外面。哇。我们现在要出发到五节乡户政事务所。对，我们先去探路。探完路之后再去顶车场。刚刚人家点数只能换咖啡跟美式，然后他就硬要给人家换奶茶，有够丢脸的。不，这是因为我不喝美式，你就可以咖啡不要喝啊，你就喝水就可以了。现在在隔壁的旅客中心埋伏。等一下。这样朋友 ，OK。摄影师已经发现我们，他刚好拍我们。他说你是他朋友，他不知道我们在拍你。哦，没关系。看一下。我现在只能从这个小洞看到看。我们好像会当贼哦，好有趣哦。过去。走过去。不能被他发现。进去。为什么会有你嘞？你为什么会出现在这？我就是期待尴尬的脸啊。我们都已经好。好感人哦！我们昨天就来了，真的假的？我刚在那边等2个小时。他超怕被发现的。我想奇怪，你怎么这么关心我？啊，好累哦。所以你晚上一起吃饭吗？没有，我们等下就要回去了。等下回去了。我们是专程来的。对啊，感动吗？哭吧，太哭了。
好啊，哎，他是你记住啊不是我要当他是你主角第二美的朋友，等下第一美是谁？不是第一美，为什么不是他？对啊我，说朋友，他是妻，而且老婆不一样。我说是朋友。有大成功吗？有成功。刷牙去好玩吗？容易吗？开玩笑，不容易，但很简单，不难。不容易但很简单。怎么？原本是长这样，刷完长这样。看一下你自己装的灯。对，这种。3、2、1。很亮哎。我是不懂啊，就是在这里洗手的话，如果要用这个感应灯呢，要走到这里来，然后挥完之后呢，才能过来。不是，错了。你看我平常生活中是这样。好哎，我喝完饮料，开个灯，然后来这边拿这样子。不会，我就不相信你会走过去开个灯，我不相信。大家一定会走过来，然后想说，哇，好暗哦，看不到，挥一下，哎，发现根本没办法开耶，这样。可以啊，你看。没有啊，很远哦。有没有？你屁股就不要动啊，屁股不要动啊。哎、嘿，你看看到了，看到了，是可以。谢谢。但是我要证明这是自己煮的。容易吗？一点都不难，根本就不难。已经半小时了哦。总是需要时间呐、
你有加火锅料吗？有啊，加一点点。有菜哦。嗯，这个拉不然直接吞喉咙。就是你不能用吸的，对，吸的话你就会呛到。但是有像，好像有像。好吃的。嗯，而且不会很辣。嗯，我觉得之前吃的好像比较辣。火锅料。哦，其实会辣，很辣。它是会，它辣喉咙，它不是辣嘴巴，是辣喉咙。爽。嗯，现在开始习惯喝无糖绿茶。嗯，很好啊。你不觉得只要加了面，有面有肉，有蛋，有菜，有火锅料，或者是没有菜有火锅料，然后没有肉有火锅料，没有蛋有火锅料，都好吃。真的很好。花生。谢谢，都把最好吃的花生给你。花生它只能单吃，或者是加在那个巧克力里面。我饱了，然后马上拿了一个布丁。正餐的胃满了，甜点的胃没满。